大战结束后，军妓们为了不被卖入窑子，想尽办法勾搭军汉跟他们回家。那个沉默寡言、皮肤黝黑的百夫长来找我时，整个妓营只剩下我跟一个患了绝症的老妓。他笑我：小红柳啊，有人愿意带你走就走吧，还等谁呢？难不成是那风光无限、即将迎娶公主的裴小将军？我说要想想。当晚，裴妻将我抵在床上，他捏着我的下巴，边用力边强迫我仰头看他。我要娶公主，你醋了？他嗤笑，脾气倒是不小。我跟公主成亲后，我们之间也不会有任何改变。我在城外买了个院子，以后在那儿等我。他从始至终都没问白日有人来找我的事，好似笃定我不会跟任何人走。可他不知道，我已经答应了那个名叫郑渊的百夫长。他跟公主大婚当天，也是我们成婚之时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。战争结束后，按照惯例，我们这些军妓是要被卖进苦窑的。那地方什么人都有，老的、小的，变态的、恶心的，就不是人待的地方。所以从3天前开始，年轻点的姐妹就开始变着法的勾搭那些军汉。这些人是战争的幸存者，刚打了胜仗回去会按照战功领赏，即使家里有妻室，去做个见不得人的外事也是个不错的归宿。郑渊出现时是一个无赖，想带我回去当妾室，被我回绝后恼羞成怒，在营帐里将我扑倒在床上。贱人，你是罪臣之女，是军妓，还以为自己是千金小姐呢。平时有少将军在，老子吃不着，现在也该老子先尝尝味道了。他话音未落，就被人抓住衣领，掀翻在地。我惊慌失措地爬起来，看见了郑渊，他提着无赖往外走，跟提着小鸡仔似的。外面一开始还有叫骂，很快没了声响。郑渊处理完那人又进来，站在营帐口，像山似的挡住了所有的光。晒成麦肤色的皮肉结实蓬勃，汗水顺着颈脖往下流在锁骨窝。他微喘着气看我，却一句话也不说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才只说了一句：我可以。有些莫名其妙，但我懂他的意思。这些天不止那个无赖，有5、6个人都来找过我，说可以带我回家，有的甚至许给我正妻的位置。毕竟我曾是户部尚书的掌上明珠，我会琴棋书画，单论美貌也曾名动京城。之前我都拒绝了，而这次我盯着郑渊的眼睛，他却生硬地移开目光。明明一张脸绷得跟谁欠了他钱似的，可我却看见他的耳尖已经红透了。我得想想。我说。郑渊走后，角落里传来一道气若游丝的声音。他可能是最后一个了。那是除我以外还留在这里的一个老妓，身患重病，时日无多。他笑我：小红柳啊，他既然愿意带你走，就跟他走吧，还等谁呢？难不成是那风光无限、即将迎娶公主的裴小将军？他知道我跟裴清风有些关系，不然我不会身为军妓却不用伺候其他人，只是每2天会抱着我的琴在夜里出去。能有这种特权的，只能是如今战功赫赫、风光无限的裴清风。他觉得裴清风是拿我当个玩物，我不该惦记一个高不可攀的人。可他不知道，不肯放手的从来都不是我。郑渊来找过我的当晚，裴清风叫我过去。我抱着琴刚入他营帐，就被人从后面一把按在桌上。裴清风一手往我衣服里探，一手掐着我的脖子，让我被迫仰头。他的吻如狂风暴雨，毫不温柔。今天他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异常粗暴，从桌上到床上，从夜晚到天蒙蒙亮。我精疲力尽，无力地伏在床边。裴清风从后面揽住我，问：我要娶公主，你醋了？他顿了一下，又道：你有什么资格吃公主的醋？祁红柳，你不再是当年的京城牡丹了。这个名头太久没听，无端勾起了我的一些回忆。当年我还在京城时颇有些名气，不少官家子弟爱慕于我，裴清风便是其一。在那些纨绔里，他的追求之法尤其出格。他会攀上我家院头，冒着被我跌打的风险，在我窗台下放一只还流着露水的梅花。上元节，他提前买通了青楼的姑娘，等我跟几个姐妹经过，那些姑娘便在楼上以蓝摇着各色手绢拼在一起，刚好是个柳字。爹娘跟兄长骂他不知礼数，可他们不知道，那晚我抬头看他，星光熠熠，而他已在姑娘中露出一口白牙，笑得风流随性。
我的心跳突然就漏了一拍。那时陈国跟大研刚开战，不少世家子弟被送去战场镀金，裴清风也在其中。他们匆匆奔赴战场，我没来得及，也没有立场送他。只不过那天清晨，仍然在窗台下看到一只新鲜红梅，下面压了张字条，龙飞凤舞，像他本人。等我功成名就，回来娶你。没能等到他回来，我爹就因为站错队，落得个抄家的重罪，父兄都死了，娘也自尽了，只剩我一个被投入军营做军妓。第一晚，数十个男人闯进来，像饿狼一样把我逼到角落。这就是京城牡丹，高不可攀的祁红柳啊！听说许多京城子弟都想求娶她，果然美。今儿就让哥几个给她开开包。从未有过的绝望将我包裹，我浑身发抖，动弹不得，想着要不就这样吧，死了好像也挺好的。突然，有人身着银甲闯进来，带血的枪直接横在我面前，挡住了那些恶心的目光。我的人，你们也敢动？找死！时隔3年，再次见到裴清风，他黑了也瘦了，侧脸一道伤疤将他衬得有些凶煞。可面对我，他一把将我抱进怀里，如获珍宝。太好了，你没事。因为后怕，他的手还在微微颤抖，怕我在这种环境里憋出病来。裴清风让我搬去他的营帐，一有时间就带我去附近溪流草地散心。他知道我爱琴，穷乡僻壤不知道哪找来的一把琴，献宝似的放在我床上。我给他弹了一曲，他笑得如沐春风。能听红柳一曲琴，死也值了。那时我真的以为我可以将终身托付给他。裴清风很有能耐，短短1年战功赫赫，节节高升。有了他的庇护，没人敢打我的主意。他跟那些领将应酬越来越晚，偶尔他们会叫一些年轻貌美的军妓在主帐里花天酒地。我能听见那些不堪入耳的声音，一开始还自欺欺人地想，裴清风绝不是其中之一。直到他在床上突然粗暴地将我翻过来，整个人以一种屈辱的姿势伏在床边。我意识到他要做什么，下意识推开他。他皱眉，这也不行。他们算了，睡吧。他烦闷地去冲了澡，还是像往常一样抱着我睡下。我脑子里却全是他没说完的那句话：他们都行，同样都是军妓，怎么偏偏你不行？我一颗心跌到谷底。战况频繁，裴清风日日都在奔波，来找我的时间越来越少。有胆子大的军痞以为我已经被厌弃了，半夜摸进我营帐，将我口鼻死死捂住，恶臭的嘴往我身上贴。我惊恐挣扎，被他一巴掌扇在脸上。一瞬间耳朵嗡鸣，大脑一片空白。还好裴清风及时回来，他一脚踹开那人，将我揽在怀里。我以为他处置了那无赖，却没想到几天后，我又看见那人。他毫发无伤地站在烤羊前，跟旁人说笑。裴将军怎么可能真为了个婊子跟我过不去？他还请我喝酒了呢，说女人如衣服，跟兄弟们才是过命的交情。那娘们真嫩，可惜没搞到手，等有机会，我一定要上了她。对上我的视线，他舔舔嘴角，恶心至极。噩梦般的场景又在我眼前出现。我怕极了，问起裴清风这件事。当时他在案前看书，闻言漂亮的眉头微微蹙起，一把将我拉到他腿上坐下，伸手在我后颈摩挲。红柳、于私，他叔叔是我副将，救过我一命，我不能处置他。于公，我要以什么理由处理他？欺辱军妓？我愣愣地看着他，他的手已经从我裙摆探了进去，轻佻又随意。意乱情迷间，他安抚我说：你是我的，断不会被别人欺负了去，以后出了营帐就多穿点。我仿佛第一天认识面前这个男人，从那时起我就知道，男人靠不住的，我要逃脱这地狱，得靠我自己。自从要解散军纪的消息传出来，裴清风知道有不少人偷偷找过我要带我走，但他从未问过，也没有出面宣示过主权，好似笃定我不会跟任何人走。他轻咬了我的耳朵，被我偏头躲开。他嗤笑，脾气倒是不小。跟公主成亲后，我们之间也不会有任何改变。我在城外买了个院子，以后那就是我们的家。他仿佛忘了那年放在我窗台的红梅，也忘了2年前他失而复得，将我如珍如宝地捧在手心时曾说：红柳，等不打仗了，我娶你回家。
他真心想娶的是惊才绝艳的齐家嫡女，而我在他眼里已经沦为了军妓。人人都能放弃我，可我不能放弃自己。我笑笑，温顺地靠在他怀里没说话。裴清风不知道，我来这里见他前，给那个名叫郑渊的百夫长送了口信，我答应他了。裴清风跟公主大婚当天，我跟他回江城成亲。我要逃离这地狱，只有这一个办法。此战大捷，带自己中意的军妓离开，是给他们的恩典。刚好郑渊想带我走，刚好他不是个坏人。朝廷来了人宣旨，将领们即将先一步回京领赏。当晚裴清风设宴款待那些官员，主帐里觥筹交错。那些人觉得无聊，不知道谁提了一句：“听说祁红柳在你们这里。”他们眼神交错，有些心猿意马。早就听闻京城牡丹的名声，不止琴棋书画，连武艺也是一绝，不如叫他上来给大家跳支舞助助兴。只是跳舞已经是他们注重脸面了。裴清风没有拒绝的理由。他派人把舞衣送来的时候，我正在给身上抹药。那舞衣几近透明，穿上以后勉强能蔽体，更别说遮住这些被裴清风弄出来的青紫痕迹。我拿着衣服沉默不语。帐外等着的人不耐烦催促：“怎么了？不会穿？要不要哥哥帮你？”我跳不了。他愣了一下，直接大步走进来。裴将军命你献舞，你敢不去？是。我从枕头底下抽出那柄裴清风曾经送我防身的短刀，手起刀落刺向大腿，一瞬间血液喷涌。我冷冷道：“我说了，我跳不了。”那人被我吓到，急急忙忙出去禀报了。裴清风安抚了那些人回来的时候，带着一身寒气。他看着我没有包扎的伤口，沉默了半晌后问：“今时不同往日了，红柳，只不过让你跳支舞，你这样的身份有什么立场拒绝？”我仰天看他，淡淡的问：“在你眼里，我是什么身份？”他余光瞥了一眼帐外，冷哼一声：“看来是我平日太纵容你了。我们明日回京，除了那些跟将士写了婚契的，其他军妓依法都要被送去苦窑。你也去那儿好好磨磨性子，等我在京城述职后再来接你。”我猛地抬头，他要送我去苦窑？他沉沉看了我一会儿，转身要走。我知道郑渊已经拟了婚契，裴清风明日出发后，郑渊也会带着我回江城。他娶他的公主，我嫁我的人。或许这辈子这是最后一次见面。裴将军，我鲜少这么叫他。裴清风愣了一下，停住脚步。我朝他行了一礼，谢他庇护我这2年。一路顺风，红柳就不送了。裴清风回营帐后，心腹来报，刚刚一直在红柳帐外探听的探子已经走了。那人跟着朝廷官员来这么远的地方，对祁红柳这么关注，一看便知是公主的人。当今皇帝只有一个病怏怏的太子，宣华公主是他最小的唯一的女儿，自小备受宠爱。皇帝曾说，皇家一半的私产都会是宣华的嫁妆，娶了她得到了可远不止财富。一旦那病太子有个3长2短，陈国极有可能会开女帝登基的先河。一个女子如何执掌天下，真正有实权的只能是她依靠的人。当年的京城世家子弟人人都爱慕祁红柳，可人人想娶的都是宣华公主。裴清风当时年少轻狂，他爱祁红柳的才气，爱她的美貌，爱她的清纯。可自从祁家落难，他逐渐意识到为什么不能2个都要呢？祁红柳无依无靠，得到他无需再给正妻之位。于是他在半年前回京述职时，故意设了一场英雄救美的戏码，让公主在礼佛路上遇到土匪，被他所救，对他一见倾心。事情发展得很顺利，公主非他不嫁，他被选为驸马。祁红柳也一直温顺听话，只不过宣华自小受尽宠爱，没什么容人的度量。他早知道祁红柳的存在，本就耿耿于怀，只是不屑跟一个军妓计较，才一直没动作。裴清风若是不做样子，装作他待祁红柳只是一个玩物，可有可无，他只怕不会善罢甘休。更何况红柳如今还是太过骄傲，若是就这么跟他回京，免不得冲撞公主。在这里磨磨性子也好，刚好也给他一点时间在京城周旋，等他跟公主成婚，安抚好他，就把红柳接回去。郊外的院子他已经打理好了，
是按照齐家旧宅布置的。他没跟红柳提过，是想给他一个惊喜。就像他说的，跟公主成亲后，他对红柳的感情也不会变。那个院子就是他们的家。想到时候红柳见到宅子的反应，裴清风不免微挑嘴角。只不过今晚齐红柳的反应有些奇怪，裴清风莫名烦闷。来人，他叫来心腹吩咐，我走以后保护好他，送去苦窑也只是做样子，若真有人动他一根毫毛，你提头来见。是他的伤。裴清风无奈摇了摇头。罢了，做戏也要做到底，让他吃苦头也是为他好。安排好一切，裴清风紧急处理起公务。有人捧着一沓大红册子进来。将军，这是将士们跟军纪的婚帖，需要您批过后才能生效。裴清风瞥了一眼，心里不禁嗤笑。还真有人会娶那些千人骑万人压的女人。可笑，连批这些帖子他都觉得脏了手。裴清风随意将丝印丢过去。你盖吧。好痛。半夜我被腿上的伤疼醒，察觉到身上发烫，我觉得有些不妙，我断不会去问裴清风要药，好在又是跟家里药堂的医师耳濡目染，懂些草药。我强撑着身体准备去营帐附近找，结果一掀帘子，被门口站着的高大身影吓了一跳。郑渊也有些意外，他看见我单薄的衣服，二话不说脱了外袍罩在我身上，又往我手上塞了一瓶药，转身就要走。等等，我见他古铜色的后背上一道新鲜的狰狞刀疤，他带着的小队今天被派出去清剿敌军才回来，应该是听说了白日的事，来给我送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在门口半天不进去。进来吧，我给你上个药。他转头却避开了我的目光。你还未嫁我，这不好。我突然恍神，我顶着军纪的名头在这地方待了2年，原本最为呵护我的裴清风都让我穿着那种衣服去跳舞，竟然还有人在意我的名节，有些稀奇。我正要说什么，却听见旁边的营帐后有几人低语：听说了没？裴将军这次回京不带他，还要送他去苦窑，看来已经厌弃了他。这种角色送去苦窑岂不可惜？他既然不愿意跟我回家，那我们总不能送到嘴边的肉吃不到吧？明日将军一走，他还不是任由我们摆布？嘿嘿，到时候哥几个可别跟我抢，等我快活过了，你们轮着来。我死攥着拳头，后背渗出冷汗。是之前险些欺辱我却没被裴清风处理的那个无赖，贼心不死。别怕。郑渊看着我，目光又移到那帐后，满是冷意。他的话好像很少，但莫名让人心安。次日一早，只听外面锣鼓喧天，以裴清风为首的将领们启程回京。我也默默收拾了自己的东西，最后把那柄短刀握在手里。不知道那些无赖什么时候会来。过了一会儿，帘子动了，我一惊，只见是郑渊。他背着行囊，挺拔如山，有些遮掩的擦掉了脸上溅的血迹。走吧。他拿着盖有裴清风丝印的婚契，畅通无阻。只不过即将离开军营时，意外陡生，有人惊恐大喊：西边有尸体！是大岩的人做的，这伤口是他们的短刀，快去禀报！我心头一动，下意识想去看看。郑渊拉住我的袖子：别去，脏！我意识到什么，是那群无赖。你杀的！郑渊没说话。我抽出袖子，他突然有些慌乱：别怕我，我只是……下一秒，我拿着手绢擦掉了他脸上残留的血迹，笑了笑：谢谢，走吧，回家吧。郑渊深深看了我一眼，点头。回家。郑渊家在江城，那虽是个富饶地方，可我见他这样子，似乎是穷苦人家长大。我想着有求于他，总要有所表示，于是沿途找了当铺，当了裴清风送我的琴，还有我私藏的一块玉。换来的200两银子，我全给了郑渊。你愿意带我离开，摆脱军妓的身份，红柳无以为报。这些银子足够你过几年安生日子了。救命之恩，我不敢只用钱财抵消。日后有需要我的地方，我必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郑渊紧紧皱眉，欲言又止。你想去哪里？不知道，可我想要自由。我看着他惴惴不安，我怕他跟其他男人一样，要将我困在牢笼不给解脱。
可我没想到他同样忐忑。那在你想好去哪之前，能不能留在我身边？这并不是个无理的要求。我也想好好为下半辈子打算，在此之前照顾一下这个生活粗糙的救命恩人也是应该的。我点了点头。郑渊猛地松了一口气，先换身衣服回家休息吧。他把我当了的玉赎回来，拿着卖琴的50两带我进了江城最大的成衣铺。我看着外面奢华的门面，正要提醒他银子不能这么乱花，里面的掌柜的一见他直接愣在原地，下一秒一嗓子嚎了出来：家主回来了！郑渊与我想象的似乎有些出入。回家一路，他带我去成衣店裁了新衣，去最大的酒楼饱餐一顿，又去金银店打了一套首饰，分文未花，因为都是他家的产业。直到入府我才知道，郑渊的郑是当年西南侯郑乾的郑，郑乾人如其名，挣下了富可敌国的产业，留给后辈。郑渊就是这一代的掌家人。我站在郑府奢华的门口，有些茫然，全族上下赶过来迎郑渊，纷纷落泪。老天保佑，家主您平安归来。他们看向我，这位是……郑渊克制地牵着我的手腕，掷地有声：我名为郑曲的夫人。不可能！一个穿着鹅黄色衣衫的明媚少女刚跑到正堂，听见这句气得跺脚：渊哥哥，你要娶的人是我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郑渊不愿意娶家族安排的世家小姐月容，正逢战乱，他便一意孤行去投了军。他是郑家人，还承袭了爵位，官级稍高点的武将怎么不可能不认识他？所以他每次都把自己的军功让给别人。投军1年，一直默默无闻，躲到现在。你放心，他穿着一身修身的劲装，将一副好身材勾勒得让人心猿意马。见天色晚了，就站在房间门口半分不逾矩，像是怕我误会什么，闷声解释：我跟月容没关系。我哭笑不得，我知道，我有一事求你帮忙。他微微皱眉：在你离开前，能不能以我夫人的身份留下来？不然他们总想让我娶亲。那张婚帖本该是我欠了他的大恩，他现在却是请求我帮他。我不知道他是真傻还是什么，这请求我实在没办法拒绝。好，他眼睛一亮，嘴角溢出一抹藏不住的笑意。那我去准备。郑渊所说的准备跟我想象中完全不同。郑府上下全都挂满了红花，数百个下人清一色换上喜庆红衣。来给我定制婚服的绣娘就来了数十位，凡是郑家的产业全都挂了红牌，上面写着东家娶妻，进店有喜，费用减半。一时间整个江城都在庆祝这门亲事。郑渊还沿街摆了喜，不管是谁都能来沾沾喜气。大婚当天，8台大轿奢华至极，从中街穿行而过，两旁都是被宴请的百姓，他们起哄欢呼，祝愿我们百年好合。不少人好奇我的身份，便免不了议论：这新娘子是岳家那掌上明珠？不是，听说是位谪仙般的女子，是郑家家主苦苦求来的。哟，快让我看看是什么样的仙女，这阵仗就是皇帝嫁女也比不过吧。听说京城真有公主出嫁，嫁的是战场上屡立奇功的裴小将军，但肯定没有咱们这儿热闹。没想到远隔千里还能听见裴清风的消息。算算日子，如今他应该也娶上了公主，忙着在官场左右逢迎，春风得意吧。不料又有人说到公主成亲，我那时就在京城，那公主竟让裴小将军跪着迎她下轿，那么多人看着裴小将军当然不肯，听说公主当街就冷了脸。那场面竟是如此，一时走神，下轿的时候不小心崴到脚，我一声惊呼还没出声，一只有力的大手便拖住了我的腰。夫人，小心！郑渊音色低沉，我透过盖头看他，他穿着一身红衣，眉目俊朗，小麦色的皮肤透着些红。我撑着他的手臂小声说：脚崴了。下一秒他将我一把抱起。在想什么？我大喜的日子，别想会气的人。郑渊手臂收紧，莫名有些霸道。周围传出一片起哄声，喜婆跟在后面着急：新郎官，这不合规矩啊。他道：从今以后，夫人的喜好就是政府的规矩。他的手臂又烫又稳，
抱着我大步往政府走。四周一片锣鼓喧天，一片嘈杂，我却只听见他清晰有力，如鼓雷般的心跳。对我而言，逢场作戏的一场婚事，怎么这般真？晚上他在外面应酬完，带着一身酒气进了新房。他似乎有些迷糊，进来以后看见我坐在床边，愣了一下，转身就走。抱歉，走错了。过了一会儿又退回来。郑渊一双不清醒的眸子盯着我，突然有些傻气地笑起来，在床边小榻躺下。不早了，睡吧。我见他外衣沾了酒渍，正要帮他脱下来，刚碰到他，郑渊猛地睁眼，下意识拉住领口。我有些无措松手，他困极了，很快沉沉睡过去。我盯着那喜烛，没有丝毫困意。他拒绝我的触碰，应该跟裴清风一样在意我的身份，更何况我还曾与裴清风有过一段情。白日我险些将这门婚事当真，现在倒是清醒了，各取所需而已。次日，郑渊走得早，他刚回家，有大大小小的事情要处理。我起床时，一时有些茫然，我该做些什么呢？正发着呆，丫鬟捧着几个匣子进来。夫人，家主临走前说，若是夫人醒了闲着无聊，便帮忙管管家吧。我不想跟郑家牵扯这么深，正要拒绝，却见另一个丫鬟抱着一把上好的交尾琴。如果不愿意，西街的琴坊，夫人可有兴趣去教教？郑渊每天都会给我找点事情做，不是教书画，就是教琴艺，要么就是去城门口不周救济难民。我每次要闲下来想想以后该去哪里的时候，总有事情找上来。我有些怀疑他是故意的，偏偏他日日忙碌，虽然每天晚上都会回来克制地睡在我旁边小榻，但他睡得太快，我也找不到机会找他聊聊。这日他好不容易回来早点，我正要找他说话，他却先一步开口。郑家在京城的当铺掌柜来信，有女子典当了一块玉，跟你之前当的那块一模一样，像是你齐家的东西。我愣了一下，这块玉是娘给我跟兄长一人一半的，兄长成亲后赠给了嫂嫂。父兄娘亲去世，嫂嫂跟我一样沦为军妓。我受裴清风庇护后，托他找过嫂嫂，他说打听倒是已经不在了，只不过没见到尸首。那是不是意味着嫂嫂还活着？若真是他，如今我已脱困，必然要拉他一把。似乎看出我在想什么，郑渊安抚性拍了拍我的手，我陪你一起去。裴清风刚回公主府，就看见偌大的院子里，宣华坐在秋千上让婢女染豆蔻，一女子倒在地上，脸颊被扇得肿起，正哭嚎着求饶。公主，我不唱了，我再也不唱了，公主饶命啊！裴清风认出来，那是昨日他路过戏台，赞过一戏子嗓音不错，声如黄鹂。当时那年轻戏子跟他对视一眼，低头红了脸。只过了一天，他就被公主带进府，折磨得没了人样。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自从他回京，不管是跟同僚去酒楼应酬叫的舞姬，还是家里年轻貌美的丫鬟，全都被宣华私下处理了。这个女人的占有欲太强。裴清风微微皱眉，宣华挑眉，本宫处置他，驸马心疼了？怎么会？裴清风笑了笑，一个戏子惹了公主不开心，自然要处置，这是真心话。不过是个戏子，宣华处置就处置了。只不过裴清风心里还是有些不快，转头看见院角的红梅开了花苞，不禁一愣。这些日子宣华越是强势，他越是频频想起祁红柳，他的温柔体贴，羞赧乖顺，也不知道他现在有没有收敛了性子。苦窑那地方地痞流氓进进出出，估计把他吓坏了，等接他过来可能会更加乖巧依赖于他，他得好好哄哄才行。想到这里，裴清风有些心猿意马，还是早点接他过来吧，只把他放在郊外院中，小心行事，应该不会被公主发现。他实在是有点想他了。我就是这个时候进的京。郑渊去见了当铺掌柜，我在街上看见一个女子背影很像嫂嫂，下意识跟上前，却猝不及防地被人拉住手腕。我转头对上裴清风错愕的目光。红柳，我也愣住了。我想着尽快找到嫂嫂就走，对于能再次看见裴清风是万万没想到的。他们这么快就把你接来了？他眼里的喜悦一闪而过，紧接着皱眉。
但你不该直接出现在这里，若是被公主看到，你我都有麻烦。他不由分说，拉着我就进了酒楼，跟我来。不料我们刚进雅间，楼下一阵嘈杂，有人暴力踹开门，护卫们分两排展开，雍容华贵的女子款款走进来，看着我们冷笑。本宫还在想近日驸马忙什么呢，原来都在这儿私会美人。宣华不由分说，让人把我押进了公主府。驸马既然喜欢他这张脸，那我就把这脸包下来，日日挂在驸马床头可好？公主，裴清风挡在我面前，可效果恰恰相反。宣华公主面色一冷，你护他？驸马，你是不是忘了自己的身份？他看看我，又看看裴清风，突然笑了。这样吧，你亲手毁了他的脸，我就放过他。裴清风握紧拳头，他知道宣华绝不是吓唬他。他颤着手接过宣华递过去的匕首，眼里闪过挣扎的痛苦，而后慢慢朝我走来。红柳，为了护你性命，我只能……公主，我越过他，看向公主，若我能解公主心里难题，能否救自己一命？宣华意外地看着我，你说说看。我慢慢靠近，在宣华耳边低语一番，他越发错愕，最后竟大笑起来。齐红柳，你有点意思。他还要说什么，管家匆忙来禀，太子殿下来了。宣华赶紧整理了衣冠，出去迎接，命人把我关在了厢房。没多久，裴清风从窗户跃进来，红柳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他要拉我的手，被我偏身躲开。裴清风有些不悦，这个时候就不要跟我闹脾气了，若不是你擅自出现，也不会让公主发现。将军的意思是，我就该永远龟缩在方寸庭院，出不了门，见不得光。红柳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也很是想念你。裴清风的目光落在我衣领处，喉结滚动，一把将我拉入怀中，下意识就要吻过来，被我一巴掌扇在脸上，啪的一声响，让他错愕地愣在原地。你疯了！裴将军既已婚嫁，还望自重。他捏着眉心，有些不耐。我不是说过，就算我娶了公主，我们之间也不会有太大变化。我与将军不同。我又往后退了一步，裴清风思索着我的话，疑虑，你好像变了。就在这时，管家匆忙推开门，看了裴清风也在里面，一脸意外。裴清风沉着脸说，是公主让你来找我。知道了，我这就过去。管家看看他，又看看我，满脸复杂。驸马，我是来请这位夫人的。裴清风没注意到他奇怪的称呼，只又皱眉。公主又要做什么？他回头安抚性看了我一眼，别怕，有我在。我没忍住轻笑了一声。刚刚也是有他在，可宣华一句话，他就在权衡利弊后打算毁了我的脸。有他在是什么好事吗？我理了理衣摆，走吧。我曾随母亲进宫，远远见过太子一面，跟那时比，他似乎更加孱弱了些。只不过一身黄袍坐在主位，依旧气度不凡。可我第一眼看见的是他左手边的郑渊，他穿了深玄色劲装，身材高大，比太子还惹眼。对上我的视线，郑渊笑道：“我说什么来着？夫人就在公主府做客呢。”太子看向我，客气道：“郑侯夫人竟与宣华是旧识。”宣华坐在一侧，神色很是奇怪，他盯着我，似困惑似威胁，随即又看向裴清风。可裴清风已经懵了，他行完礼正要在太子面前表现一番，尽量让他们不注意到我，可旁边那个威严男人竟从他们进来开始就直勾勾看着我，还说什么夫人。我被宣华威胁时，尽力想办法自救，也不愿搬出郑渊来。我知道他娶我是权宜之计，这段关系我没资格对外人道说，生怕给他添麻烦。可郑渊为什么在太子、公主这些位高权重的人前这么自然地将我视作他妻？以后我们分道扬镳时又要怎么解释？他以后都不打算娶妻了？事到临头，我只好上前行了个礼，曾随母亲进宫，跟公主投缘，有不少话聊。夫人是京城人士，哪家的小姐？罪臣齐元良家。什么？太子瞬间坐直了身体。他不是，结党部中被抄家，父兄已死，全家140人，只剩我一人，被投入军中为妓。逢大节，圣上洪恩准许将士们带军纪归家。说起来，我朝裴清风行了一礼，
我跟郑侯的婚帖还是驸马亲自准的呢。你嫁了他？裴清风不敢相信地朝我走来，生生被宣华喝止。驸马，太子哥哥还在这儿，怎么这么失态？裴清风握紧拳头，咬牙退到公主一侧坐下，只是那目光仍然直直盯着我，像是不看着下一秒就会瞬间消失般。太子神色复杂，干笑。郑侯倒是个性情中人，他很委婉了，没直接说郑渊是个笑话，身为权贵却娶了个军妓。郑渊只笑笑，看着我目光灼灼，能娶到她是我之幸。他笑得那么真，我一时晃了眼。郑家在京城有宅子，回去的马车上分外安静。郑渊上上下下将我大量了一遍，见我真的平安无事，才松了一口气。万幸，宣华还没来得及对你动手。我笑了笑，我运气一向不好的，他之所以没对我动手，是因为我说中了他的痛点。自成婚以来，宣华日日盯着裴清风的动向，他见了什么女人，夸了什么姑娘，他每天费尽心思清除他身边的花花草草，不仅成效甚微，还让裴清风对他越发厌烦。何苦？她可是公主，看中一个男人就把他据为己有好了。裴清风之所以会沾花惹草，是因为他还有自由，还有权利，还有一颗躁动的心。如果剥夺了他的权利，禁锢了他的自由，困死他的心，那现在宣华的一切苦恼都会迎刃而解。畏惧比爱更持久。我这么跟宣华说完，他一双眼睛便亮起来。只要听进去，那我便安全了，因为他要对付的人从那一刻起就不再是我。你恨他？恨什么？我淡淡道，至少他庇护了我2年，我从不恨他，可我要活命。以宣华的手段，他清理花草迟早会有累的那天，那时候他自然会开始整治沾花惹草的人，迟早有那么一天。我只不过是为了自保，让这一天提前到来。我没什么好顾虑的。郑渊找人画出了当玉佩那姑娘的画像，无论是年龄还是外貌，都跟嫂嫂相差太多。我有些失望。郑渊说，我家派了人手在京城搜寻，很快就能找到他，你嫂嫂或许就跟他在一起。如此一来，我又欠了郑渊许多。他大概看出我的顾虑，随即开口，我帮你找嫂嫂，你也帮我一个忙可好？宫里派人来请郑渊赴中秋宴，特意让他带上家眷。劳烦红柳跟我同行了，这不是第一次了。他又用一些无足轻重的小事去抵那些我还不了的恩情。当晚他在院子里舞剑，没注意到我靠在门边看他。他比裴清风高许多，身材高大，肌肉绷紧时宛若拉满的弓弦，在皮肤下涌动着蓄势待发的爆发力。剑锋所到之处，梨花簌簌落下。他一剑刺出，目光顺着剑身看到我，我盈一笑，身上披着的薄纱似是无意被风吹落，露出一半香肩。郑渊持剑的手一抖，立马转过身去，抬脚要走，被我叫住。你嫌弃我？他猛地停住脚步，沉声道，怎会？我走到他面前，强迫他看着我。你喜欢我？他一愣，蓦地红了脸。半晌，他才开口，你还记得2年前的冬天，大言趁夜渡江偷袭，我们死伤惨重。我当然记得，彼时缺少军医，又没有药材，裴清风等将领便下令放弃那些受伤过重的人。每天晚上我都能听见一些人的呻吟声越来越小。第二天，那些蒙着白布的尸体越来越多。我懂些医理，于是便尽我所能帮忙找点草药。那日我筛药时，看见尸体堆突然动了一下，我吓得跌倒在地，突然被一只伤痕累累的手抓住脚腕。一个满脸血污的人躺在那儿，像是死了般，可那只手却怎么也不放。我见他还活着，赶紧把他拖出来。随军医师说他伤得太重没救了，还是送回尸堆吧。我总觉得他能活，于是我把他放在雨棚底下，用我胡乱找的草药胡乱的治。我不是什么大善人，只不过人活着总要有点盼头。我从云端跌入谷底，面临战乱，不知道会不会败，不知道裴清风会不会出事，他出事了，我又会面临怎样的可怕境遇？那时已经濒临绝望，这个人就是我的盼头。如果我能救活吧，是不是意味着我活着是有用的？那时粮食短缺，因为裴清风我一天能有一个馒头，
我会掰半个就着水喂给他。他那些狰狞的皮肉让我只能抹上草木灰应付。这么胡乱治着，他一直撑着一口气。也不知道是第几日，我起床时发现尸堆被焚烧，那人也不见了。当时我还以为他最终没能挺过来。我伤好后常常去看你，你若了无牵挂，我必早早袒露心迹。可你当时心悦裴清风，你跟他在一起时笑得很开心。我到现在也不能确定你的心有没有回来，所以我在等。我愣了很久，他说的这番话从没把我当做一个下贱军妓看待，拒绝我的主动接触也只因为他以为我还喜欢裴清风。他在克制地跟一个心悦他人的女子保持距离。他是这样好的人啊。郑渊帮我把衣服往上提了提，隐忍克制地收回手，风凉，不要。下一秒，我拉住他的手放在心口，心脏隔着皮肤在他手心跳动。感受到了吗？他回来了，现在因你而跳。郑渊深深看着我，我靠近一步，贴在他滚烫的皮肤上。既然费尽心思娶了我，总不能一直耽误我吧。我凑在他耳边轻声唤了一声，夫君。郑渊丢了剑，将我一把抱起，大步往房间走去。我还是失策了，我以为挑了个好时候，郑渊刚练完剑，应当没什么力气。可我没想到人跟人是不同的，他像是有使不完的力气，从书桌到床上，从傍晚到凌晨。大汗淋漓之际，我蓦地想起，他的剑法的确是极好。雨中梨花微颤，那柄剑使得又稳又狠，让我见之不忘。3日后，宫内中秋宴，马车在宫门口停下，远远的公主府的车也刚好到。郑渊牵着我的手下车，我一抬头就看见裴清风眼底青黑从车里出来。听闻公主府替他请了假，说是驸马身体不适需要休养，原本任职的御林军首领暂时要旁人代任。皇帝允了，如今裴清风身无官职，就只是公主的驸马。裴清风看着我愣神的功夫，车内传出嬷嬷的训斥声，驸马还不服公主下车。裴清风垂在一侧的手握紧了又松开，他面无表情地转身，弯腰伸手扶着雍容华贵的宣华下车。宣华看见我们，便极热络地说：“郑侯跟夫人也到了，那我们一起过去吧。”我也笑笑，心照不宣地不提之前的纠葛。收回视线时，只见裴清风直勾勾地盯着我颈脖间若隐若现的暧昧痕迹，他瞳孔颤动，似有震惊跟不甘。刚刚嬷嬷的羞辱都没能让他失态，可此刻他握紧拳头，不受控制地朝我走了一步。下一秒，郑渊侧身挡住他，明明笑着，声音却毫无笑意，全是警告。太阳甚烈，公主金枝玉叶受不得晒，驸马不去扶扇吗？一侧的宣华已经冷笑一声，驸马这是在看什么？失了魂般。裴清风这才退回去，干笑着帮宣华遮阳。是我疏忽了。哼，论贴心，驸马甚至比不上小德子，的确该反省了。小德子是在宫里伺候宣华的太监，他说裴清风甚至比不上太监，这是明着羞辱。裴清风手背青筋凸起，却还好声好气地应着：“公主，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才能复职？”宣华眼唇一笑：“等驸马懂事些，本宫自然会放你重新上任。”什么才叫懂事？那全是宣华说了算。裴清风脸色有些苍白，跟在后面犹如行尸走肉般。席间我不小心弄洒了酒，去换衣服时，一人从房梁翻身下来，在我尖叫前一把捂住我的嘴。裴清风盯着我颈脖，目眦欲裂。他碰你了？我使劲掰开他的手，才得以喘息。我已经嫁给他了，我们做些什么有什么奇怪的吗？不可能，绝不可能。他摇头。不说你一直爱的是我，便是那郑渊，贵族出身，富可敌国，怎么会娶你这个军妓？我面无表情地盯着他。我只是因为家里获罪而沦为军妓，可我从不下贱。裴将军一边玩弄着我的感情，一边为了权势攀附公主，这才下贱。裴清风急了：“红柳，你明明知道我爱的只有你，从15岁第一次见你，我心里就只有你。我娶公主也是为了我们的未来。”他一把拉住我的手，我到现在才知道，我真正想要的只有你。我还有些忠心的部下，我带你走吧，
去一个没人认识我们的地方重新开始。我抽出手，裴将军，我做不到像你这样成婚后抛弃家庭与旁人私奔的事。可你不爱他。我爱他。你爱他？裴清风愣了愣，又重复了一遍。你爱他？我看着他的眼睛，笃定地点头。是，我现在爱的人是他。那我呢？裴清风突然笑起来。那我在你心里算什么？裴将军，你现在并不在我心里。我不信，我们走吧，我带你走。裴清风似疯癫般过来抓住我的肩膀，我正想着该怎么办。屏风后突然传来一声熟悉的冷笑，只见喧哗从屏风后走出来，盯着裴清风似笑非笑。看来只是丢了官，并不能让驸马这颗躁动的心收敛半分。而他旁边的郑渊也不知道因为我哪句话，耳尖红得像要滴血。来人，去跟父皇母后说一声，驸马得了失心疯，正式辞官，从今以后在公主府休养，再也不会出门半步。裴清风脸色惨白，他喃喃道：公主，你要毁了我吗？怎么会呢？喧哗抚摸着他的脸，轻声道：我太爱你了，只有这样才能保证你不会被别人抢走，你要乖乖听话才好，若是想着跑，那我就只能打断你的手脚，让你再也跑不了了。他摇摇头，但我不想这样，我爱你这副皮囊，爱你的意气风发，你现在只能依靠我对你的爱了，可千万不能惹我生气啊，要不然我若厌弃你，那才是真的一无所有。裴清风失了神，在被侍卫带走前，他回头一直盯着我，我有些看不透那目光是什么意思。怨恨、乞求，那都不重要了，这应当是我们这辈子的最后一次见面。郑渊说，公主邀请他一起看戏的时候，应该是想看我跟裴清风上演旧情复燃的戏码，只是没想到是他单方面燃了起来。回去路上，郑渊的嘴角一直上扬着，我侧头看他，在高兴什么？他嘴硬，没什么，只是那天晚上，他从后面紧紧揽着我，在我耳边试探性说，能不能再说一遍你爱我的那句话？郑渊派人在京城找了半个月，终于在郊外的破庙找到了去当玉佩的女子，她穿着破布烂衫，正在给稻草上的虚弱女人喂药。我一眼认出那是快3年没见的嫂嫂，她颠沛流离，受了不少苦，身染重病，已经强撑了很久。以前好心帮过别人，那人才一直在照顾她。郑渊说江城有名药，要马上带嫂嫂回去医治。离开京城前，郑渊进了趟宫，回来后递给我一张赦免嫂嫂军妓身份的旨意，等嫂嫂病好了，就可以名正言顺地留在江城陪你了。我拿着那旨意，眼里有些湿润。你求来这旨意应当很不容易吧？郑渊不好意思，我们郑家别的没有，就是有点银子，如今大战刚歇，国库正是空虚。另外，江城有一灵药可以医治太子的顽疾，我承诺日后定期送来京城。这么大的代价？见我表情，郑渊忙解释，也并非全是为了嫂嫂。他沉声道，太子仁慈英明，日后必定是个明君，他若有事，大权落在宣华手上，你也知道他的性子，暴力骄纵，百姓怎么会有好日子过？这么说来倒是。我点点头，赶紧准备带嫂嫂回去的事宜。我不知道的是，我走后郑渊就松了一口气，他身边的心腹无语，您哪是这么为国为民的人？您不就是想着夫人嫂嫂在江城，他又多了个牵挂，肯定就不走了。把太子身体养好了，公主上不了位，驸马也不会跟着得势，妨碍不了您吗？说的那么大义凛然。郑渊一巴掌拍在他头上，这话要是被夫人听见了，你就等着回去种田吧。再次听到裴清风的消息是在1年后，嫂嫂的身体已经好了很多，她跟我在院里绣花。刚从京城送药回来的管家说，公主府出了件大事，那位日日不出门的驸马断了腿，好像精神出了问题，日日疯疯癫癫。这已经不是什么秘密了。喧哗控制欲太强，一开始是让人寸步不离地跟着裴清风，后来便不准他再出门，也不准任何人来看他。裴清风周围的丫鬟都被换成了公主养的护卫。可裴清风到底是习武之人，他翻墙出去过2次后，觉得身子越来越不好。喧哗笑盈盈看着他，
驸马不用担心，你每天吃的饭菜里加的只是让你武功渐失的药，对你身体没什么大坏处的。裴清风受不了了，他找到机会跑到裴府，找到他已经进入内阁的父亲，想要跟公主和离。可他爹却为难地说，因为公主，他们郑家才有如今的风光，婚姻哪有一帆风顺的，让裴清风忍忍就好。于是他爹亲手把他送回公主府，陪着笑让公主多担待。怎么就断了腿，还疯疯癫癫了？难不成宣华真的打断了他的腿？管家讳莫如深地说，听公主府的小婢女说，驸马是从树上掉下来摔断的腿。树上？是啊，一株很高的红梅树，今年冬天京城的红梅开得好，驸马趁人不注意爬到树上，说要摘红梅送给谁。从树上摔下来后就又哭又笑，精神不太对了。嫂嫂知道当年他在我窗下放梅花的事，有些唏嘘地看向我，我头也不抬，将绣着的虎头鞋递给他看。嫂嫂你看，这花好看吗？好看。嫂嫂抹撒着小鞋，目光落在我腹部，也不知道是男孩还是女孩，名字想好了吗？我摸着肚子，神色温柔，不管是男孩女孩，只要平安就好。他爹说叫朝阳，我们都是在泥泞里挣扎过的人，愿这孩子生来明媚，灿如朝阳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每天上新精彩小说，喜欢就订阅吧。